谁能想到，与房主朝夕相伴9年的地下室铁桶里，竟藏着一具怀孕9月的女尸。这桩横跨30年的凶案，一曝光便震惊全美。1999年9月2日，美国纽约长岛拿骚县的房主科恩正忙着搬家。他在这栋房子里住了9年。当天几名工人帮他搬运家具时，地下室一个锈迹斑斑的铁桶成了阻碍。这只铁桶沉重异常，工人们费尽9牛2虎之力，借助工具才将其搬上地面。科恩这才想起，9年前他搬进来时，这只铁桶就已经躺在地下室，因重量惊人且担心桶内装有化学物品，他从未敢挪动，这一放便是9年。强烈的好奇心驱使下，科恩找来撬棍，撬开了铁桶的缝隙，一股恶臭瞬间喷涌而出。他强忍不适，彻底撬开桶盖，眼前的一幕让他魂飞魄散。桶内不仅有黑色不明物质，一双红色女鞋和一只向上浮起的手臂赫然在目，铁桶里竟藏着一具尸体。惊恐的科恩瘫倒在地，缓过神后立刻报警。拿骚县警方接到报案后高度重视，迅速赶往现场拉起警戒线。考虑到铁桶散发的恶臭可能引发居民恐慌，警方将其连夜运往实验室。经测量，铁桶容积约208升，重达320斤，内部装有大量不明液体。为避免破坏线索，工作人员耗时3小时才小心翼翼地将桶内物品清理完毕。法医对桶内尸体进行检验，确认这是一具女性干尸，衣物款式陈旧，疑似几十年前的流行样式。更令人痛心的是，死者遇害时怀有身孕，腹中胎儿已9个月大，其致死原因是后脑遭受钝器重击。此外，桶内还发现大量绿色液体，经检测为染料，同时堆积着不少黑白色颗粒。在铁桶底部，警方发现了一个手提包，里面装有梳子、化妆品、睫毛膏、一本通讯录以及2枚金戒指，一枚刻有 MH 字样，另一枚吊坠上刻着致帕特里斯菲尔叔叔。在所有遗物中，通讯录本是最有可能确认死者身份的关键线索，可它在桶内液体中浸泡数十年，早已严重腐蚀，柔软到能被手指轻易戳穿，从中提取有效信息的希望十分渺茫。警方随后根据死者体型及 DNA 分析，推测其为白人或拉美裔，身高仅150公分。他们对照失踪人口档案，却发现符合条件的失踪者数以百计，无异于大海捞针。为尽快侦破此案，警方兵分3路展开调查。第一路追查铁桶的来源，第二路走访历任房主，第三路尝试修复通讯录并核查名单。调查铁桶来源的警员有了重大发现，尽管铁桶锈迹斑斑，但仍能辨认出模糊的生产编号和生产商名称。顺着这条线索，警方找到生产厂家，得知这批铁桶生产于1965年，是专门供应给一家染料厂的。警方随即联系该染料厂，厂方表示早在1971年就已停产，这批铁桶及相关原料全部卖给了一家塑料制品公司，公司老板名叫霍华德·埃尔金斯。与此同时，走访历任房主的警员也传来消息，这栋房子自建成以来共换过5位房主，科恩是第5位。通过科恩层层联系，警方找到前3位房主，3人都证实自己搬入时铁桶就已存在，因过于沉重，无人愿意费力挪动。由此推断，铁桶极有可能是第1位或第2位房主放置在地下室的。而警方调查后发现，第2位房主竟然就是那家塑料制品公司的老板霍华德·埃尔金斯。铁桶的来源、桶内的染料竟都指向了霍华德，警方的怀疑瞬间聚焦到他身上。面对警方的询问，霍华德矢口否认与死者有关，声称对此一无所知。但警方并未放弃，他们对桶内绿色染料再次进行精准检测，结果显示，这种染料与霍华德塑料制品厂当年从化工厂采购的染料完全吻合。另一边，第3路警员也取得了突破性进展，他们利用现代技术对腐蚀的通讯录进行修复，成功辨认出部分名字和电话号码，其中一个标注为凯西的名字和号码格外清晰。警方抱着试一试的心态拨打了这个号码，令人意外的是，时隔数十年，这个号码竟然仍在使用。接电话的正是凯西，他听闻警方来意后悲痛不已，向警方讲述了一段尘封30年的往事。30多年前，凯西在一所语言学校担任英语老师，萨尔瓦多裔女子雷娜是他的学生。1966年，雷娜从萨尔瓦多来到纽约，为尽快适应新生活，她利用空闲时间学习英语。年龄相仿的2人志趣相投，很快成为无话不谈的闺蜜。不久后，雷娜在曼哈顿一家塑料制品厂找到工作，她兴奋地请凯西吃饭，畅想着靠自己的努力成为美国公民。没过多久，凯西发现雷娜怀了孕，言谈间也透露出恋爱的甜蜜，但无论凯西如何追问，雷娜始终不肯透露孩子父亲的身份。就在凯西以为雷娜即将迎来幸福生活时，一通电话打破了平静。那天，雷娜在电话里声嘶力竭地哭诉，说自己犯了大错，还称一切都是谎言。在凯西的追问下，雷娜才崩溃地说，
孩子的父亲不仅有妻子，还有孩子，自己被欺骗了。愤怒的雷娜拨通了男人家中的电话，接电话的是男人的妻子。雷娜将自己和男人的关系和盘托出。挂掉雷娜的电话后，凯西越想越怕，担心雷娜的安危，立刻赶到警局报案。可除了雷娜的名字，凯西再也提供不出任何有价值的线索，警方也无从下手。从那以后，雷娜彻底消失了。凯西曾无数次尝试联系她，却始终杳无音信。他甚至一度以为雷娜是为了躲避那个男人的报复，隐姓埋名在某个地方开始了新生活。万万没想到，时隔30年，雷娜竟以这样的方式出现在自己面前。结合凯西的证词和此前掌握的证据，警方断定霍华德就是凶手，决定立即对其实施抓捕。然而就在警方准备行动时，却传来了惊人的消息：霍华德在自家车库内自杀身亡。邻居发现他时，他手握着手枪，车内满是血迹，没有留下任何遗言。警方随后提取了霍华德的 DNA 样本，与雷娜腹中胎儿的 DNA 进行比对，结果显示匹配度高达 99.93%， 铁证如山。霍华德正是雷娜腹中胎儿的生父，也是杀害雷娜的凶手。这场持续30年的悬案终于真相大白。雷娜在塑料制品厂工作期间与老板霍华德相恋，怀孕后才发现对方早已成家。他不甘被欺骗，致电霍华德的妻子揭穿真相。恼羞成怒的霍华德对他痛下杀手，将其尸体藏进铁桶，灌入染料和化学物质，再将铁桶藏进地下室，企图让罪恶永远尘封。令人唏嘘的是，凶手霍华德以自杀的方式逃避了法律的制裁，而雷娜的母亲在萨尔瓦多苦等女儿30年，每天都盼着女儿能回家，却不知道女儿早已遇害，连腹中的外孙也一同殒命。30年的等待，最终等来的却是一场天人永隔的悲剧。